菜价里面是不含10%的服务费，6%的税也是不含的，是吗？开在广州5星级酒店里的米其林1星粤菜，3人967块5毛8，含10%服务费。开在广州目前最高的楼里边。你好，3位。它一进来是个开放式的厨房啊，看着很像自助餐台。这边是我们家的招牌地址，我们家的消费的话是这些300多，没有必须的，这是广州这边的习俗。让同事过来帮点。看一下菜，这边米其林1星粤式菜系，螺片就是我们的招牌菜，叉鱼羹、捞天使面、电饭煲乳鸽。菜单上面没有的，它是隐藏菜单来的。能不能拍张照片？松露捞起螺片168。这个餐具很容易碎。第一口的感觉很像顺德捞鱼生啊，不过这个捞的是螺片，加了黑松露酱，芋头丝炸过是回甜的，这个有点中西合璧啊。尝尝。顺德拆鱼羹一位148，表面那一层是柠檬面，中间是奶而融入了一些广州的一个特色在里面。胡椒香，鱼肉鲜，粘稠度啊恰到好处，吃到陈皮了，很清爽。电饭煲是我们广州一个比较传统的品牌，它这个煲有一样特色，它就是机械的按键。最高的温度，最短的时间把鸡腿收在里面。精选了4两新鲜的鸽子，有一种说法就是1鸽胜9鸡。电饭煲乳鸽138一只，鸽子的营养这个位置啊，看看它焗的怎么样啊？看到那个汁水了吗？肉太嫩了，比传统家里做的香料要更多一点，味道层次会比较多。像这一种焖和焗的这种方法，不可能有脆皮的。爱吃乳鸽的一定要尝一下，好好吃。这个是梅头肉，一只猪里边只做4份的。土猪叉烧198一粒。咸甜口的，肥瘦相间的，外皮有点微焦，中间的肉还是嫩的。花椒鲜虾天使面188一份。西菜中做的一个做法，意面的名字它就是天使面，再加花椒油。有硬度不夹生，看起来是意面，但是花椒的那种麻香竟然是四川风味。尝个虾，虾就比较一般了啊。好吃。看一下账单，服务费跟税费是分开来收的。菜价里面是不含10%的服务费，6%的税也是不含的，是吗？对。以上今天所有菜价再额外加16%了啊。